9月25日，加州警方在高速追捕中发生了戏剧性的撞车事故。在圣费尔南多谷的山迷高速公路上，嫌疑人的车侧面擦过另外一辆车，火花四溅。嫌疑人把车停在路边之后离开了车辆，只身穿一条短裤，开始在高速公路上狂奔逃跑，一度险些被车撞。经过一番追逐之后，嫌疑人随后走向警察，倒在地上被逮捕。根据当地媒体的报道，警方试图让超速的司机靠边停车。